好比伫南定社区，伫咧社区会员的同心协力之下，伫咧参加全国社区评鉴，得到最高荣誉德外奖的肯定。社区理事长郭正奇就趁着开会时阵，感谢所有的会员出钱出力，让南定社区的发展愈来愈好。河北镇南定社区举办一年一度的会员大会，社区理事长柯正奇感谢南定居民大力协助社区活动发展，才会当伫顶一个年度参加全国社区评鉴，摕到相关的荣誉卓越奖的肯定。来，咱所有的理事干事吼，咱的会员吼，真踊跃来参加吼，会当展示着讲咱社区吼所有的会员对社区的认同。啊，咱过去咱社区吼，啊，咱离咱环境吼的改善呐，吼啊，社区的建设，吼啊，佮包含讲咱做一挂福利服务，吼，包含咱老人的照顾，吼囡仔的照顾，吼，做啊真好吼，尤其有咱的关怀志工。哦，各位咱有志工队、咱环保志工队，各有咱消防相助队吼，长期伫咱社区、伫咱地方咧，甲咱做服务吼，啊，这嘛是当啊吼，互咱的社区诶发展工课会当更加搁啊顺利吼。希望讲咱未来咱南定社区吼，不只是咱南定社区做了好，咱附近的社区，咱也有需要，咱也嘛会当甲因斗相共吼，所以啊，会当互咱的河滨镇的社区会做搁较好吼，咱甚至咱彰化县的社区，大家会当共好吼。会员大会除了肯定去年丰收的成果，也做会公布今年社区发展的计划。最重要的是要替社区选手队募集金额、巡逻车的基金。因为我们的新手队哈，守望相助队，我们的巡逻车哈已经老旧了啦。啊，就这个机会哈，每摆大家讲哈，大家做爱心啊，抛砖引玉哈，看会当哈集资哈，大家集资哈啊来过。买一台吼巡逻车啦吼，啊，好因吼，顺起来吼，好咱来保守护我们南店里的安全。南定社区巡守队伫民国1991年成立，每礼拜一到拜六暗时10点到12点，巡守队员负责伫镇内巡逻维护治安。除此以外，公所举办大型活动的时阵，巡守队也爱到现场支援、指挥交通，会当讲是全年拢无休困。巡守队的队长表示，巡逻车的替换会当让巡逻工作发挥上大的功用。台中华新闻叶宏武、何美采访报道。